大家好，欢迎您收看今天的亚太商情，我是静贤，带您来关注到今天的焦点。在2月28日呢，香港特区财政司司长陈茂波是宣读了财政预算案，并且呢也是表示将宽减税收、发展科技、改善交通多方位与市民来共享经济成果。本财年，香港特区政府录得1380亿元的财政盈余，创历年新高，远超预期。2月28日，财政司司长陈茂波在立法会上宣读新一年度的财政预算案。陈茂波表示，今年会用40%盈余与市民分享。在税务措施方面，今年预算案将继续宽减75%的薪俸税以及个人入息科税，上限由2万元增至3万元，令188万纳税人受惠。但关于利得税，他表示会谨慎宽减，除非有针对性的减免。措施将会减轻134万名纳税人的税务负担，每年税收会减少40亿9000万元。除大规模减税外，对创新科技的投入也是此次财政预算案的一大亮点。陈茂波表示，今次预算案会预留额外500亿元发展创新科技，包括生物科技、人工智能、智慧城市和金融科技。他提及，现今香港有三大趋势需要留意和把握，分别是全球创科浪潮、经济重心的西向东移，以及双边区域贸易的机遇与挑战。面对激烈竞争，要在创科路上突围而出，香港要善用资源，聚焦具有优势的四大范畴，即是生物科技、人工智能、智慧城市和金融科技。循着行政长官提出的八大方向重点出击，而要收果效，必须赋予充足的资源。在财政委员会的简报会中，陈茂波回答议员提问，针对交通建设、医疗福利、公众资源等问题一一作出回应。陈茂波表示，此次预案是经过多方意见综合得出，分配均匀，盼获各界支持。此次预算案是现届政府的首份财政预算案。财政司司长陈茂波表示，在周边经济环境持续变化的情况下，香港要积极抓住机遇。而与此同时，香港政府与市民共享经济建设成果，务必为香港开创新局面，持续解决问题。亚太第一卫视罗宇佳、苗浩光，香港报道。好，今天节目呢，我们请到的嘉宾是永丰金融资产管理董事总经理涂国斌先生，就财经关注点来进行解析。你好，欢迎 Mark。 你好。好，我们看到这个香港哈市民是翘首以待的新财年度的财政预算案终于是已经开始出炉了。那么在这一次呢，我们也看到说是因为有香港在去年经济发展是比较的飞速，那所以呢今天这个政府也是打算拿出40%的盈余来跟市民进行分享。那其中我们也看到哈，这个纾困和税务宽减加码至了524亿港元，那这个数额应该是5年以来的一个最高的一个金额了。你怎么来看这一次的政府的派糖行为？能否把它我们说成为这个派糖，有时候也需要我们看本身的这个立场是不同。但是我觉得对绝大部分的市民来说呢，如果能够在这个税务的这个负担里面可以减少一点点啊，然后在具体的开支方面有一点点的补贴啊，总的来说肯定是受欢迎的。只不过有时候你在这里边多做一点点，旁边的人也觉得为什么我不能够多享受一点点啊，也有这个麻烦的地方。其实在公布以前呢，也有一些人他觉得要不所有人每一个人都派这个现金就最好了啊，他自己喜欢怎么用就怎么用。你现在说去什么什么地方去旅游啊，免费啊，我反正我自己也不去啊，也有这个问题。这个是一个很简单的这个经济学的这个理论。如果对现金来说呢，任何人他们都是欢迎的，他自己最清楚自己需要什么，他自己去买拿着这笔钱啊，他们能够产生出来的这个效用应该是最高的。但是也有一个问题，他在这个公布的当天也提到过，他需要平衡不同的利益，在不同的界别里边呢也有这个问题。我觉得也不是原理上面说的那么容易嘛。但是无论如何，我觉得有这个财政的资源的这空间的时候呢，放一点点出来，让大家都开心一点点也没什么嘛。
也就是说，其实可能大家很多市民盼望的是像澳门一样的派糖哈，它就像您说的是真的是派钱的。但是刚才您也提到说，因为在去年呢，我们也知道香港的经济发展还是比较快的，但是现在就有说法，就是说今年的这个香港的增速可能就会比去年要慢，而且因为看到说这个香港呢有一个联系汇率制度的这样一个约束，所以它现在一个发展很可能会受到其他国家的外围环境的一个因素影响哈。您怎么来看，在今年有没有可能会受影响比较多一些？对，你刚才提到过是一个非常重点的问题，因为有这个联系汇率的这个问题的时候呢，基本上香港是没有一个个别的一个货币政策可以用，美联储方面做什么事情的时候呢，基本上我们还是需要跟随比方说他做加息的动作，我们需要加息。当然，在过去几年，一个方面是金融海啸以后呢，整个市场的这个我们体现出来是有一点点的改变。另外一个方面当然是北水方面的影响力，对香港的这个银行里面能够持有的这个钱啊也是不同所以呢把这个关系有一点点的改变。但是呢，我觉得最后只要全球性的也是逐步的把利率往上提升的时候呢，香港不可能不跟随这个是一个问题。但香港没有这个具体的本身的这个货币政策的时候呢，只有一个可以用，就是财政政策你财政政策方面包括公共开支方面啊，或者是做什么社会的这个投入我觉得也有这个方面。但是有一个理论上非常重点的地方需要搞清楚，一个方面就是说，为什么我们需要用财政政策或者是货币政策，为什么我们需要用它肯定是因为在一些短期的这个周期性的这个问题一个方面可能是失业太高也不好，然后通胀太高也不好我们尽可能把它平稳下来，用一个不同的手段在一个一周期的这个方法去把这个周期的这个波动率可能变成为比较平稳一点点，就是整个理论的重点了。但是我看现在你说香港可能在今年呢，因为全球性的这个货币政策方面慢慢收紧然后可能本身也有本身的这个问题的时候呢，可能经济增长用 GDP 来度量的时候可能没有那么快速，但是你真的需要用财政政策去把它弄高一点点吗？我反过来我觉得也没有这个必要。所以我觉得现在如果从长远来说香港的财政政策一般来说是比较保守，比较平衡预算，就应该已经可以了只不过很多时候我们多交这个税费的时候呢可能是来源为什么那么波动呢，可能就是股市方面一些资产类别的这个税费可能把整个这个波动率提高了一点点。如果你不算这个，你完全不受这个的时候呢不但是我们做金融行业的是欢迎还有就是说这个波动率肯定是收窄了很多。所以呢，这个是政府方面需要想去多想一点点不是每一年都跟别人在说我们已经有那么多资源，我怎么拍怎么用。其实我觉得也不一定需要马上把所有的这个空间都用完，都把它用完哈，是留一点余额会比较好一些。那我们再来说说这个香港的楼市，我们看香港的楼市应该是连续14年都在上涨的哈。那么在今年这个财政预算案似乎对这个房屋问题还有楼市问题没有一个更多的新意，这样有建设性的政策了。那么在接下来你怎么来看这个香港楼市接下来会如何的发展，包括它上升的这个动力究竟在哪里？我看政府可以做的事情呢，有时候是做这个游戏规则的方面的，他怎么一开始把它搞好，然后让绝大部分的市场里面参与者可以清楚去参与，他们是做一个什么的博弈包括不同的持份者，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重点的房屋方面呢，两个需求，一个方面是具体使用的，另外一个是投资方面的这个需求，两个方面也有关系，也有不同的地方。但是我觉得随着全球性的我们看 QE 的情况量化宽松，在过去10年那么多的时候，所有的资产包括香港的物业肯定是这个价格是往上走，这个没有办法。
另外一个肯定是跟我们看这个整体的内地的经济，我们看增长速度那么快，肯定对不同类别的这个金融资产或者是物业资产也是有这个需求，这个也是非常正常的一个也不单是香港啊，在欧美不同的地方也有情况。所以呢，我觉得只要这个方面的发展是持续的时候呢，上港的楼市方面呢，我觉得往上走的态势应该是持续。有一个非常重点的，很多人去批评的时候呢，就是说香港的这个居民啊，市民他们可能赚钱的这个情况不是什么理想嘛，他们赚钱的工资提升的这个速度永远都追不上这个资产价格。但是我要说明一件事情，同样情况你在伦敦，你在纽约，你在什么地方，只要是国际金融中心，只要他们赚钱的能力是全球性的最高的这个水平的时候，总有同样的问题，我觉得这个是非常清楚的。所以不要只看自己的地区啊。好，谢谢马克的分析，我们也是稍作休息，待会回来。欢迎您回来亚太商情，今天节目呢，我们请到的嘉宾是永丰金融资产管理董事总经理涂国斌先生，再次欢迎 Mark。 我们关注一下今天两地股市的收市情况。首先来看到内地股市方面，沪深两市低开高走，沪指午后涨幅有所回落，截至收盘，上证综指收报在3273点，升14点，深证成指收报在10943点，升了114点。港股方面，恒指今日低开，今早就继续向下，之后跌幅收窄。截至收盘，恒生指数收报在了31044点，升199点，全日成交额在1144亿港元。好 ，Mark， 我们说这个二月份已经是收官了，但是好像这个二月份呢，大家认为是一个大跌的月份哈，创了一个最大的单月跌幅。那我们看到跌幅是达到了6.21%。那么现在加上说呢，认为这个很多的资金流向了美元，再加上呢，我们看到说北水是持续净沽出的，接下来港股怎么走？我看两个方面去影响，一个还是你刚才提到过，
北水方面，另外一个是国际性的资产配置方面的两个因素。如果说国际性呢，我觉得最大的麻烦从二月份开始的时候已经表现出来，就是全球性的我们重新评估不同地方的中央银行，他们把货币政策正常化的这个进程提升到什么这个速度，我觉得这个是非常正常的，因为在过去10年是一个非常时期里面，我们需要用非常的这个手段，现在已经慢慢的改变，经济复苏，然后通胀预期也回来的时候呢，我觉得加息提速的这个情况肯定出现。我自己维持我自己的看法，就是说今年每一个季度里面有一次，我觉得是非常正常的，否则我们去年也有3次，你怎么说得过去？这个是一个问题，对息款管理方面的，如果有这个问题的时候呢，全球性的资产配置方面需要重新评估，或者是有一部分人把债券的或者是其他的这个在资产方面呢去做这个抛售的动作的时候呢，美股有影响，港股肯定是也有影响，一个方面是去年涨了很多，今年我们看一月份涨得很多的时候呢，二月份跌的时候也跌得特别快速，这个是第一个问题。另外你说北水方面肯定是有影响，特别是从选股方面，或者是我们平常特别留意的去年3只个股，一个是腾讯、吉利汽车，然后有平安保险，现在还有多加一个就是港交所，基本上我们看港交所也是这个中资概念嘛，如果没有这个互联互通的时候，它的股价肯定没有现在的水平，我觉得在未来的时候北水的影响力肯定是占比越来越明显，这个影响力所以呢两个因素加起来的时候呢，应该说短期之内一个波动区间是提升，每一天我们看比方说今天我们看的情况早上是低开低走，然后收窄，然后反过来是上涨的，我觉得这样的情况持续下去，波动率提高，跟全球性一样。另外一个方面就是因为我们在去年年末今年年初的时候，把短期的这个预期的回报率提高了很高的水平，也有这个可能性是我们的这个期望跟我们具体可以看得到的时候呢，也有一定的这个距离的时候呢，我看可能承受压力比较大，暂时来看恒生指数33000点阻力应该是蛮大的，也有可能性先回到一个比较重点的这个支持，应该说28589，这是2015年的时候二季度的这个高点，我觉得去年已经收复，但是现在有没有机会再往下看一看它的支持的力度怎么样，我觉得也有机会。那简短来说的话，当中的这个内银股最近有没有一个超卖的现象呢？因为我们看到是持续沽出了。有啊，我觉得这个内银股其实呢这个想法是怎么样，如果整体的大盘是往上走的时候是上涨的时候呢，拉升的比较容易在这个空间方面想象股基方面拉升的肯定是新经济的，肯定是腾讯相关的这个科网的板块，反过来如果最落后的时候我们想到原来这个内银股金融股份还没有上涨所以呢他们可能慢一步，我们看去年到今年的情况就是这样子，但是反过来如果跌的时候呢，他们也有一部分的这个可以让我们守得稳的这个空间。但起码目前为止看还是有一个超卖的情况在其中啊。好，接下来呢，我们再来关注到的是区块链产业的最新报道。日前，35个国家和欧洲委员会已经是要求金融行动特别工作组来负责制定全球反洗钱政策，以修订其与数字货币相关的标准。据 Bitcoin 网站消息，在近日举行的巴黎金融行动特别工作组会议上，代表35个国家和2个组织的成员敦促全球机构提高对和数字货币相关的货币洗钱风险的认识。金融行动特别工作组是一个政府间组织，其目标是制定标准并促进有效实施打击洗钱、恐怖融资和其他相关威胁的措施。在此前的会议上，成员国担心数字货币交易的匿名性和洗钱风险会随着电子钱包的增加而增长，同时混合了隐藏其所有者身份的其他服务。据 Cointelegraph 报道，
日本电商平台乐天计划将积分平台切换到一个区块链系统中，并推出一种公司自主研发的数字货币乐天币。乐天币将替代这家公司当前的超级积分项目，该项目被视为电商系统中最稳健的忠诚度积分计划，其客户在项目运行的15年来已经获得了近91亿美元。乐天认为，与传统金融支付相比，构建一种无国界货币能够帮助公司减少交易和货币兑换费用，这有助于其在子公司之间推动业务往来。据 CoinDesk 消息，星巴克执行总裁日前表示，该公司可能会利用区块链技术作为新的支付应用程序的一部分。他指出，区块链技术很可能是星巴克的一个集成应用程序的核心。同时，他还在财报电话会议上表示，人们正步入一个新时代，区块链技术将提供数字层面的货币，并将拥有对应的消费者应用程序。亚太第一卫视综合报道。那另外呢，关于区块链其他相关问题，特别是中国在区块链技术领域的开发和研究水平，我们呢也是采访了金融科技公司 Veracity 创始人兼 CEO 匡中瑞先生，我们听听他的观点。这也是我很担忧的，因为通常圈内有个笑话，就是美国的大学生都开始买矿机挖矿，中国的大学生还在玩游戏吃鸡。从这个方面，这个玩笑就可以看出，其实很有可能在一些对数字货币区块链宽容度比较高的国家，他们的年轻一代包括整个投入会比现在的大陆会高很多。在这种情况下，短时间内是可能没有会有天差地别，但是长期以往，我们认为可能会很多好的项目，好的平台，然后这些好的人才就会聚集到海外去。区块链技术，我之前也提到，就是它本身是一种破坏性的，我们称之为自金融的一种想法和方法论，它可以对金融业做很多很多的改进。我简单举几个例子，大家就都会知道香港交易所、港交所。在香港，你要完成一个交易，交易本质是，路人 A 有钱，路人 B 有价证券，然后他们之间想发生交易，然后希望这个交易的时间是尽量的短，然后交易的这个成本是尽量的低，然后同时呢这个风险是就是没有。但为了完成这样简单一个交换，我们有什么？我们有券商，有 security firms brokers 很多，有可能上百家，他会为你进行开户，了解你的资料，然后你通过他们提供的专业的交易系统去 place your order，然后你的 order 到了 exchange， 它有很大的几套系统，然后做 matching， 做完之后，哎，是不是需要暂时的把那个人手里有的有价证券做登记？所以你还需要登记，登记完了之后，两边都发生了资金的流出和流进的行为，那要跟各自的银行去做清结算，最后再到 confirm。所以有些国家，香港当然是很快，有些国家做证券交易，你的确认时间是需要 T plus one， 就回到其实你这个体验，传统金融的体验远差于区块链的这个金融的体验。所以我认为区块链对金融，对特别是科技的改进和赋能是非常非常大的，它去掉了不必要的冗余的环节，同时他通过这个一套透明的身份的管理体系，所有的身份管理体系，它是可以基于这个链上，那它的有效性、真实性和不可篡改性都是天生的适合金融行业和国家监管。
只是在这个过程中，国家对于货币，对于很多传统就是中心化的这个功能，从垄断可能要到一定程度上去做一个平衡，就是说，有一些说法在说，因为像 Bitcoin 从开始到现在的价格还是非常的非常惊人的这个倍数，大家认为有一定的阶段，数字货币会用来反过来去监督各个主权国家发行的各自的货币，因为它的价值是通过全球去定出来的，而不是通过几个主权国家之间的外汇交易去定出来。这也是一种现在比较激进但是也比较流行的说法。好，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先到这里结束了，再次感谢涂国斌先生做客我们的节目，更多资讯请浏览 ONE TV 的官方网站以及微信公众号，感谢您的收看，再会。